这天一大早，退休老人冯老师像往常一样来到自家的菜地里忙活。突然，他发现菜地旁边的河沟里漂浮着一个黑色的塑料袋。好奇的冯老师便将它打捞上来。捞了以后呢，就搁在垃圾嘴边呢，一解扣，一看里头这个衣服上有血，有血呢就知道是杀人的事。臭水沟里出现了血衣，冯老师非常害怕，他马上报了案。不一会儿，一大批民警就赶到了现场。按照我们的命案承包的一级启动的机制，在初步判断的基础上启动了这一级启动，八张上岸，多金龙，然后是共同到案发的现场进行稽查。发现衣服里边就刚才说的，就那些毛发啦，血迹、碎肉，最关键的一条是，再一个就是各个尸椅里边发现了有。涂料的那种碎片，就枪器涂料的碎片，还有一个金属器的碎片。技术人员确认了衣服上的血衣是人类的。经过在周围的打捞，民警又找到了一个袋子，将这个袋子一打开，结果更让人吃惊，里面竟然是一些人体的内脏器官。可以确定，这是一起杀人碎尸案件。他选择的这个目的呢，就是啥呢？就是这些臭水沟，时间长了，时间一长呢，这个尸体一腐败，就是臭你也闻不出来。而且他们想到的想得很周到，就是说这个情况，就是说每个袋它都扎一点眼，就是能渗透入水之后就腐败。从现场分析来看，犯罪嫌疑人选择抛尸的地点和方式都是经过精心考虑的。这条臭水沟里布满了垃圾，平时人们避之不及，哪怕是尸体出现恶臭也不会有人注意，时间一长，杀人案件便是无从查起。从塑料袋里发现的一些涂料碎片上，专案组判断杀人的第一现场肯定是在室内。此外，塑料袋里还有一些物品，民警进行了认真的分析。19个橡皮子，还有那种橡皮盒盖。当时就推断这个案件的发生是不是跟橡皮子有关。眼前的情景让所有的民警的心情都分外沉重。凶手究竟与死者有什么样的深仇大恨，以至于不仅要将其杀死，而且还要将其肢解碎尸呢？而死者衣物里夹着的这19颗橡皮子又在暗示着什么呢？要解答这些问题，就必须先要确定尸源。永城有一个西城区城郊煤矿，在这儿外地人很多，出租屋也很多，案发地点紧邻一所学校。专案组组织民警分为几个小组展开走访调查，根据现场遗留的衣物排查线索，指向近期有没有失踪的学生和矿工。学生穿的衣服跟鞋，这一块说的，因为学生一般都是休闲比较多的，你像这个衣服比较显得高档点，还有皮鞋，不像学生，不像学生当时就考虑到是不是矿的工人。就在走访民警进行大量的调查时，案发现场的民警又陆续打捞上来一些相同的塑料袋，里面也都是一些尸块，里边全部是被肢解后的这个人体的碎块。当时7个袋里边，我们拿到解剖室拼凑的时间，总共是35块。发现他的肾脏比较成熟，结合着衣物，裤子长短，这些我们推断应该在1.70米，成年人在30岁左右，男性30多岁，身高在1.70米左右。
警方将死者的衣物进行拍照，再加上这些信息，在全市内发出认尸启事。一时间，这起杀人碎尸案震动了整个永城。很快，市民提供的各种信息便接踵而至，其中一个电话引起了警方的注意。接到一个电话说，这很像，就是这个一个丢失人员，三天已经没回家了。打来电话上的人说，照片上的衣物很像他的一个朋友。这个人叫马永康，已经好几天联系不上了。那么死者会不会就是马永康呢？得到这个信息后，2009年3月3日上午，警方迅速赶到了马家。马永康的家在西城区的一个小巷子里，小小的院落栽了几棵果树，看上去郁郁葱葱。刑警大队长董伟带领民警赶到这儿，这家里只有一位老人，他就是马永康的父亲马培珍。我们通过对老人调查，老人称是说到啥呢？最近一个星期之内，没有任何一时候离开家，因为他爱人不在家，他天天在家看家，没有离开过家。老人一直在家，马永康的妻子常年在外地做生意，马永康到哪儿去了呢？河里的碎尸是不是马永康的呢？细心的民警突然在马永康家的客厅里发现了异常情况。动了，他已经就是说这个地还有啥墙又是该刮的，他已经刮了，地已经清扫过了，就是在他那个很隐秘的这个茶几的地方，还有那个隐秘的地方没来及清扫的地方，发现了大量的喷溅性血迹。抓住这个尸体的直接过尸体的这个袋子的绳，给大家也抓住，跟那是一样的。发现在客厅东墙有一个炉子生火那种取暖炉，取暖炉旁边有一个象棋子，当时就给现场的那个象棋子应该是同类象棋子，大小啦结构啦那种都一样。象棋子上发现了血迹，而且这个象棋子和这个现场上这个包衣服里边的象棋子是一样的，正好是在现在这个不完整的象棋里面所缺失的象棋子，就是在包在衣服里边的那几颗象棋子。在他这个沙发底部，我们挪动沙发底部以后，才发现了少量的喷溅血迹。通过这个血迹与死者的血迹相对比，认为啥呢？就是同一种血型。这时呢，我们认为这就是杀人的第一现场。马培珍今年70多岁，永城市一个单位的退休干部，老人的农业科学技术为人称道，做出了不少贡献。平日里，老人在邻里之间态度和善，很有修养。被害人马永康今年40多岁，身强力壮，经常在外，很少回家。对于这样的两个人，办案民警很难做出马培珍杀人的判断。当时呢，我们老人的时间，老人上呢就是说到，他不知道。我没问到啥，你没有出过屋，你咋能不知道你这里的血迹是哪血迹？当时老人的解释，他是一直不语，沉默不语。案发的时候，在这个家里，除了老人马培珍，还有死者马永康的儿子小马，他今年17岁，是一名高中生。马培珍的沉默让刑警大队长董伟意识到，这背后的结果，老人一定是杀人案的重大执行人。我们认为他的雇凶的可能性比较大，因为老年人毕竟年龄77岁了，他这个儿子死了，这个儿子才17岁，我们认为他两个作案的可能性非常非常小。现在所有的证据表明马培珍有重大的作案嫌疑，既然马培珍拒不开口，民警决定正面接触案发当天在现场的另一人马永康的儿子小马。和自己的爷爷相反，高中生小马在短暂的沉思之后，告诉了民警一个令人震惊的结果。那天早上起来，我和我爷爷正在下象棋，我爷爷来过我，然后他起来了，我父亲和我来接。就在我和父亲来接的同时，我爷爷点着茶槽后边把父亲
致死了。他是重大的见证人，当时呢，他就是杀人的时间，他参与了抛尸。听说自己的孙子已经坦白交代了，马培珍也很快承认了自己杀害儿子马永康的事实。2009年3月1日的上午，马培珍和孙子在客厅里下象棋。孙子平时住在学校里，很少回家，学习成绩不错，尤其是作文写得好，得到了老师的表扬。马培珍听到这个消息也是很高兴，祖孙二人沉浸在浓浓的亲情当中。不一会儿，马永康从楼上就下来了，不由分说粗暴地把父亲赶走，他自己要跟儿子下棋。这个时候让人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我这天把这砖就是炸的几下子，炒的几下子就对了。我没素质啊！我这一下很大刀。这就是马培珍杀害儿子的那把钢叉，他用这把钢叉朝儿子马永康的背部连续猛刺，马永康当场死亡。看到这一切，孙子吓坏了，跑回卧室里蒙头大睡。马培珍就这样从容地将死者肢解。当夜，马培珍和孙子骑着自行车，将肢解后的尸体分别抛到了西城区的一条臭水河里。当初报案的冯老师得知杀人的是70多岁的马培珍，想起曾经不久之前看到马培珍来到这条臭水河边张望过。现在回去好像他来给看路了，我准备杀儿子，将来他的尸首上拿板凳子，他以前没来过，他来到这看完这以后，这个事情有半月吧，就发现这个事情了。给死了的父亲，给死了儿子，他两个曾经预谋四次要杀死，就是这个当时我们这个认为这个马永康。我不知道他自我，你想不想知谁能杀谁的亲生子？要恨不到一定程度，谁杀谁的亲生子吗？我的天哪！说他这反正好像跟那无恶不作的，甚至打他爹，都说又是打他爹骂他娘的，就说他也不好好的过日子，好像吃喝嫖赌啥都干了。说这个孩子死了也不亏他，因为他主要的他不孝顺，再一个他不做好事。你想想他家爹，他要如果好事，他能杀他不？然后他儿子能带他爹，他老爷给他孙儿能把他都泄露过，那是痕迹了。家庭暴力不仅仅我说，疯了，看见吗？这头上。他为啥打你？为啥打我？他喝饮酒，一喝饮酒，他就跟失去理智一样，他就这样跟家里关系一处理的一点都不好。有时候马牌他入了钱，他一喝了就醉醺醺来了。他一来了家一进了门，老头都不敢开门也不敢吭。对呀，指着我的鼻子骂我就是。啊，我说你不怕折你的阳寿吗？我说的。就他，老妈妈年龄大了，有时候我要扶他要拉他知道不？他就跟就坐不住一辆，他揪住你就跟你想发泄，就揍你。他打你，他不像人家二八些的，他见啥摸啥。一到他喝晕了，俺婆婆都下来过，把家里倒啥都藏。马永康嗜好赌博，曾经被公安机关打击处理过，多少年来都没有正当的职业。赌钱输了，就向家里伸手要钱，一不如意，对家人就是非打即骂。时间久了，马永康的妈妈都不敢在家里住了，去了女儿家里。马永康的老婆到外地做生意养家，其实也是为了躲开他。这家里就只有他爹马培珍照顾还在上学的孙子。一家人的躲避并没有效果，马永康的家庭暴力那是变本加厉。天天不务正业，该外边赌大博搞女人，该家里边打人爷爷打人打妈。赌大博一注都是5-6万的。5-6万赌。他问老妈妈要钱，老妈不给他。那一天把老妈妈，他喝晕了也是，打水到地，老妈也都没气了。俺二慌的，就趴到男的身上，护到男的。一生正直的马培珍对这样的一个儿子是无可奈何，他
他只有默默地承受，唯一的希望就寄托在孙子身上。一想起马永康，全家人都害怕回家。马培珍老人甚至在自己的卧室门上多加了几道锁。那就来，那就要博问，这么个博问，拳打脚踢，还有就是这几次查的想将我置于死地。看到儿子在外面不务正业，回家后还这样祸害家人，马培珍也曾试图苦口婆心地劝说儿子，但是马永康不仅不听从父亲的劝说，反而变本加厉，拳脚相加，这让马培珍痛苦不堪。慢慢的，马培珍对儿子的感情烟消云散，相反，日积月累下来，对儿子的怨恨却是刻骨铭心了。讲你怎么情况，你说我咋着办？我想，哎，我跟你碰过一斤，我栽了你个学不就是，我给你栽了你。有了这种想法后，马培珍曾经和孙子商量过如何下手，而小马听完爷爷的打算，虽然没有随身附和，却也没有反对抗议。我父亲待我还不让别人了，就不把我当人看待。我从小缺少父爱母爱，真的缺少父爱母爱，真的我从来没感受过啥叫父爱，啥叫母爱。此时，马永康的一个更加离谱的举动，让马培珍彻底对儿子绝望了，这也成了马永康死于非命的导火索。2009年2月份，赌博输了钱的马永康瞄上了自家的房子，一再向马培珍索要房产证，准备卖掉房子偿还赌债。这没有钱了是吗？又要房产证，要房产证，要房产证，多次要房产证，我不给他。导火索就是，他马派过来改那个账，他要房产证卖房子。老六了，我死，我把这个东西得包留给我孙子。看到儿子已经无可救药了，原本就有除掉马永康这个念头的马培珍开始找机会动手。2009年3月1日的上午，当马永康粗暴地赶走马永珍，要和儿子小马下象棋时，马培珍这时候悲愤交集，积压多年的怨恨突然就在这一刻爆发了，举起了钢叉，趁马永康不备，从背后将其刺死。为什么要刺死？公安部门发现了，哎，枪毙我还啊！如果发现不了，我说侥幸过关，我再有你全家都完。我可以说我是这个不幸家庭下的牺牲品。俺爷对俺爹极其不满，俺哪有偏袒俺爹？就因为俺爹在咱家里边人几代人不和，俺爸跟俺妈吵架，俺爷跟俺吵架，给俺爸吵架，家人，我就是在这样的家庭当中成长起来的。一起手段残忍的杀人碎尸案，当时七个袋里边，我们拿了解剖师拼凑的时间，总共是35块。带血衣物包裹的象棋，在这背后暗藏着何种隐情？19个象棋子，还有那种象棋盒盖。棋如人生，死者是谁？他的人生为何如散落的棋子一般凌乱不堪，最终死于非命？敬请收看《回头是岸》。和善老人，乖巧孙子，为何忍心对儿子痛下杀手？一盘象棋纠纷怎能演绎亲人相残的悲剧？嗜赌男子众叛亲离，最终死于非命。家庭暴力，人伦惨剧，将带给人们怎样的思考？他就发现了。没有好，他就。
相过，啊，那妹妹们一得干你。嗯。就是问了一个问题，这边一个小小的事。一个眼儿。嗯。这边人就来从这边往这边走。这个小纸筒能出去不？能行。能开干门吗？啊，开得开。啊？我在这里边住。啊？我在这里边住。嗯。北边那一发现有塑料，有啥东西，我谈谈，咱唠唠。我唠应该这马上就直接都直接唱。是那里。我怕这发现有了，发现有了。昨天这是今天早起。昨天晚上。看到漂流吗？那个都是水浅。嗯，水浅。你现在的这绝大部分都租出去了，门都打不开，那不打不开。现在北上的一个字小，再叫他过来。就是他卖了。对啊，结果他卖了，卖给谁？你卖了，卖给谁了？要不然也得求个五，跟他们一起说。都是谁家？谁家？谁家？两米三。上课的不是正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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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课的带个老师看见了那是确实不是正常课的不是那个原来这个我也看到有个对待的叫做原